接下来呢，我就通过我刚才讲的这个实现包裹内容啊，就通过 Auto Layout 去实现label 的包裹内容啊，做个练习，做练习强化一下啊。我打开这个 PPT 啊，带大家做一个练习。你是谁啊？我找一下这个练习，做一下这个练习。好，来到这里，我们注意看我们这个练习有什么要求呢？我们是希望让我们副混件让我们这个混色 view 就让副混件的高度跟随它子混件的类源进行伸缩，这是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们参照一下我们之前的做法，就之前我随便找一个，比如说找一个这个吧，找一个比较复杂的。比如之前我想确定这个黄色 view 的约束，在这确定黄色 view 添加约束之前，我是不是已经把它的副混件，也就是蓝色 view 的约束已经添加好了？这就是位置和尺寸已经确定好了，对不对？再添加它内部这些子空间的约束，对吧？这是之前的做法。但是现在这个就不一样了。我是干嘛？我是让我副空间的高度跟随子空间的内源进行伸缩，什么意思呢？比如到时候我的文字比较短的时候，你的副空间也比较短。就比如下面有个固定的间距，假设是20。比如当我文字比较长的时候，你这个副空间也得跟随着变长。能明白吗？就相当于反过来了。能清楚吗？清楚了这个以后，那我们为什么要讲这个练习呢？其实这个练习稍微讲一下。这个练习以后你会开发的，你会用得上其实这个还蛮常见的。我就举个例子，这实际的应用，比如大家应该都玩过微博吧？就没玩过应该见过，对吧？微博，比如新浪微博，比如说这是一条微博，当然微博里面的内容还是蛮复杂的，我就简单的画一下。比如这条微博它有一个图像，就是你这个发这个微博的作者的一个图像图像明白吧？图像，然后这个人还有发一些微博，对吧？发一些微博，假设这是这个人发的微博是吧？发的微博，然后下面还有一条微博，下面还有一般下面一条微博是紧连着上面这条微博是吧？那我就不画了，比如这条微博我把它改个颜色。假如是红色比如这个是别人发的微博，但是别人发微博，你确定别人发多少吗？是不确定比如有个人今天比较高冷，这个人比较高冷，就发了2个字，呵呵，比较短是吧？那你这时候你这个就比较短，对不对？那你这个是上去对不对？是保证这样是不是好看一点？如果你想想，如果你这个变短了，你这个副混件不跟随着变短，是不是导致有很大一个空缺的区域是吧？比如有一个人今天突然心情大好，写了一篇小说，呀这么长是吧？那这时候你得把干嘛？得把这个是不是搞长一点？把上面这个副混件跟随着变长一点，把这个跟着的，对不对？这就是我们以后这个一个实际的应用实际的一个应用，能理解吧？好，那接下来我就带大家做一下这个案例，好，我还是来到这里吧，我把这个再复制一份吧。好，我再删掉了以后删掉我拖下来，等一下我再整理一下稍微搞好看一点。放在这个位置以后把有些东西关掉不要影响大家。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需求怎么做首先它有一个混色 view， 里面有个图片有一个文字那这个图片我就搞个普通的 UR view 去代替了那首先有一个混色 view， 我就搞个 UR view， 放在这个位置，我就把它搞大一点，就放在这里。放在这里以后，我把它的颜色稍微改看，颜色比如改成这种混色改成混色以后，但是大家注意看这个需求，我只是说让它的高度跟随子空间的内源进行伸缩，也就意味着它的宽度，其实你可以确定一个值，明白吧？比如宽度我随便确定一个值，可以吧？可以放在这里以后，那接下来我就做一下这个需求。比如说，我就让它的宽度假设它的宽度就是这么宽，而且它就是摆在这个位置假设说就在这个位置，那我添加它的约束我把这个勾去了假设距离上面就是这么大距离这个 top layout 就是因为默认是距离 top layout 假设它距离是 top layout 就是146，距离这边就是一个20，可以吧？然后宽度我就固定为270，可以吧？然后添加这个约束，但这时候高度你能确定吗？不能吧，因为高度到时候根据它的内源去进行伸缩是吧？这时候你不能去更新了，因为你的约束并不完整，能明白吧？直接把这3个添加进去了，添加完了以后，我就把里面的东西先搞定。比如这里有个图像我就放在这个位置。假如我希望这个图像距离它的顶部距离这边都是一个，假如是一个10的间距吧，比如宽度高度就是固定了个80乘80吧，瞎写了，就来到这里，那我首先得设置它嘛，距离上面是多少？10是吧？距离左边是10，假如说宽度是80，高度也是80，就需要个图像，那这个我也添加进去。添加进去以后，那接下来还有显示文字的 label 是吧？我就搞个 label， 我就放在这里。假设我希望我这个 label 呢，距离这边也是10距离这边也是10距离上面也是10，距离这边也是10，我就不搞什么最大宽度，我就把它宽度固定10也就意味着我把它去掉以后，距离上面是10，它距离上面是10，所以距离这个白色这个 view 来说的，因为它离它最近，应该能理解吧？然后距离这边也是个10，然后距离这边也是10。如果我距离左边是10，距离右边也是10，也就意味着它的宽度我就确定10了，对吧？好，这个我就不搞什么最大宽度了，到时候你也可以搞个最大宽度好，这个搞好了以后我就直接添加进去了。添加进去以后，但是发现还报错，为什么报错呢？因为你想一下，你到时候你希望你这个内容，你这个文字发生变化时你文字发生变化时，你这个混色 view 能跟谁变化？你是不是得保证你这个混色的 view 和你这个 label 有个关系
与底部有间距关系啊，哎，能理解吗？能理解吧？也就这时候你得设这个间距啊，你会拖根线给它，拖根线给它，你选择这个 bottom space， 看见没？底部间距啊，这样也是可以，选择这个也是可以的。然后呢，你也可以点击它啊，点击这个位置，点击这个位置，让它距离它的底部有一个间距，比如10的间距啊，假设是10的间距啊，这时候添加进去，哎，是不是就是黄色的了？哎，能明白吗？啊，这时候我更新一下，好，更新完了以后啊，哎，没更新完全。好，更新完了，你发现它现在这个距离它底部一个10的间距是吧？这时候我验证一下，当我文字发生改变的时候，它是否就是混色六，是否它的高度是否跟随它的内容进行变化？比如我现在把它内部的文字搞多一点，啊，搞多一点以后，但是它现在目前来说是不换行了，对吧？我给它换行了以后啊，我就更新一下。哎，你发现没？它这个负分键是不是远远距离它一个10的间距，远远是固定的，而且跟随它去变化，发现没？为什么？因为我们设置了这个 label 的底部和它底部有一个间距，哎，能明白吗？明白？比如我再搞多一点，这应该能理解吧？比搞多一点，好，搞多一点以后我再更新一下，好，现在我文字比较多了啊，我再更新一下，你想发现这个混色的 view 的高度是跟随它发生变化，就到时你的文字发生变化了以后，我的高度是跟随你发生变化，哎，能清楚吧？